现在要跟各位报告的是 Word 2007或者 Word 2010的标点符号。其实，在 Word 2007或者2010，它的标点符号是在插入这个乐圈，按了以后，你可以在最右边可以看到它的标点符号，你就可以使用它。还有一个方法，你可以利用这里，在左上方这里有一个自定快速存取工具列，按下去以后，到其他命令，在这里选择的由此选择命令，你可以选插入的页圈，插入索引的标签，然后卷轴往下拉，去找插入符号，然后新增